我觉得我会最看重，创作人的非常有自我态度，在歌曲上怎么去表达有自己的标签吧。打的感情打的开心就打的，我自己觉得可能这首歌不是最能打的一首歌，真的要把自己最能打的一首歌过来，放开自己，在就不要让自己后悔嘛，就是。只有三分钟，只有一个舞台，只有几分钟的时间，所以希望你们真的放开，咱们就交流。我很能打，我跟你说，我很能打。打什么？打什么？打什么？就是打仗。这是我的风格分很广，但是今天带来这一首是我想要很纯正的分表达自己的一首歌，所以可能跟你的 range 是最远，但当然我唱的感